台湾单撇个表示，伊今年6月才提醒小局要注意虐待儿童个案，想要到10月，佮发现有2岁查甫囡仔被虐待致死的悲剧，伫总理顺表达痛心，特别该嘉兴查甫囡仔去年4月就因为虐待安置，今年7月回归原来家庭，无偌久就发现身躯顶有乌青，想要到10月封视进前就传出囡仔死亡。对此，议员强烈要求市府严格评估高风险家庭，调整延长安置，嘛要了解其他兄弟姊妹状况。对此，市长嘛坦承相关制度出问题。评估他回来的时候，你们难道没有去对于这个家庭，这个一个脆弱、高风险的家庭仔细做过评估吗？有，难道没有吗？我们做过评估，他的家长妈妈也是很有悔意，所以呢，我们有把孩子呢经过评估之后，渐进式的就是说先1天、2天、3天让他回去，然后评估的过程呢也都相当良好，所以呢前一阵子发生这个意外呢，也确实出我们的意料之外。现行的制度的确是有问题。过去我们看法院有时候被关起来的受刑人，他评估在狱内表现良好，他就符合假释条件，也给他假释，出来又再犯，尤其是有一些性暴力的犯罪者，一直再犯，一直再犯，这也是让人觉得很遗憾。所以呢，我会要求我们的社会局，对于这一类的，我们把它保护的这些高风险家庭，他如果要回归家庭，因为理论上、学理上来讲，是回归家庭以后是最好的痊愈的方式。没错。但是事实上，我们还是宁愿要视个案而会更严格啦。就是说，要回归。现在像说，本来刚刚他们讲说有一次回归1天再回来，回归2天再回来。那现在这个可能我们要把这个时间再拉更长、更严格，才能够也许才能够让这种发生的几率降到最低。议员会中提醒儿童虐待，不管肢体上、精神上，或者是应该照顾、无照顾等疏忽、过度管教等等拢算。当然，一旦虐待案成立，要互家长一个机会以外，更叮当呼吁，要互2、3岁拢袂晓表达儿童一个活命机会。当然，新闻管制林英光采访报道。